大家好，我是老肖。我刚刚到社区医院做核酸，但是现在不能做，要到大医院去做核酸了。因为这几天有点感冒，引起了咳嗽，所以为了保险起见，也是对别人负责的态度，所以我决定还是自己去做一个核酸检测。因为现在浙江杭州，包括宁波、绍兴都有一些病例，所以呢，也要别人放心嘛，不然有点咳嗽的话，别人看到都怕。我呢也算是接触的人群比较广的，毕竟做直播经常会跟各种供应链去对接啊干嘛的，所以也是保险起见，现在要去到邵逸夫医院去做核酸。现在我的行程嘛，包括浙江杭州、广东广州都是有信号的，所以现在还是比较严格一点。走了，出发了，去邵逸夫医院。到了邵逸夫医院了，这做核酸的人好多啊。现在杭州明显严格多了。好了，预约好了。这2张贴在最后2张贴在袋子上，不要重叠啊。就第1张自己拿着是吧？这2张贴着，另外拿着给他。啊，好的。好了，现在核酸已经做好了。现在核酸已经做完了，准备回去了哈。说实话，这2年的疫情让这个世界发生了太多的改变。包括我们每一个人的生活方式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所以真的是衷心的希望这一波疫情早点过去，早一点恢复到19年前的状态，大家都能想干嘛就干嘛，加油吧！现在核酸结果已经出来了，我们查看一下，果然阴性，特别开心。虽然自己也知道不可能是阳性，但是检查结果出来还是挺开心的。因为这样子也放心一点嘛，不然自己咳嗽，别人也担心，是不是？另外一个的话，我也呼吁一下，就是大家如果有一点发烧、感冒、咳嗽之类的，自己能够主动去做检测吧。因为现在的疫情的情况还是不稳定，像杭州啊、宁波啊，包括很多其他地方也有一些零零散散的病例出现。为了自己，也为了周边人的安全和健康，及时去做检查。其实从9月3号小孩出生到现在3个多月时间了，感觉好像自己的生活发生了太大的变化，也没有太多的时间静下来思考一下，每天都是在忙忙碌碌当中度过。这几天刚好因为生病也静下心来，啥事也没干，打把游戏，静心思考一下，看看电视，刷刷抖音啥的。发现自己又静下来了，但是还是得工作呀。这几天也没有跟女儿去互动，有时候回到家或者看着她，她也看着我，可能她心里在想，爸爸怎么不理我呢？她眼睛也巴巴的看着我，想要我去逗她玩，因为我几乎每天都会花2个小时左右的时间跟她玩的，逗她玩呀，跟她一起说说话呀，一起开心一下，训练他，锻炼他，他也蛮享受跟我在一起的这几个小时。但是这几天我就是只能远远的望望他，每次我看着他，他也看着我，这个画面我想想都心酸。像这几天晚上都是小美带着他跟外婆去睡觉，我一个人睡觉。所以这个冬天到了，天气也变冷，大家也要注意安全，大家也要注意身体，好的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呀。好了，那我也要睡觉了，知道结果其实是特别开心的。明天继续战斗，明天要付出工作了，要努力啊！拜拜，谢谢大家。